果然是一片漆黑啊！昨天晚上有下大雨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下雨的原因。这边今晚会有一个元宵节的油灯活动啊，等下这边道路两边非常的热闹，但是偏偏路灯也不亮，所以刚刚人家镇长也是很着急的打电话过来，请我们务必过来一趟，看看能不能给它修起来。哎，这个柜门又开起来了，它这个门啊坏掉了，锁不死，时不时的就弹出来。哎呦，这一线不知道怎么回事啊，在这边烧断掉了。这个是 B 线，先给它关了。这是因为虚接烧掉还是短路了？它这个接触器怎么水这么多？所以这个是不是因为昨天晚上下大雨，然后漏水下来，滴到这里面造成短路了？但是这个看起来也不像短路啊，至少没有线件短路，然后也没有搭到铁壳。上端的触点这个接点有烧焦，但是下端没问题，所以这个应该是什么问题呢？我觉得应该是虚接发热啊造成的。关键是昨天晚上啊下雨，它这个雨水还滴到这里面来。这个接触器啊控制的这一路我是有印象的，年前处理过一次。这个断路器是我关的啊，因为下面连路在这个马路的横穿里面已经断了，等于说对面实际上只剩下单线了，后面全部都并在一起。刚刚切掉的这根 B 线啊，现在接了一根导线，我打算先把这个困子回路先给它恢复起来。这里面触点不知道有没有问题，撬起来看一下。它这个雨水啊，不知道有没有滴到线圈里面去了。这边应该是没问题的。好，现在准备顺电啊。刚刚这一条烧掉的，我现在直接用一条导线连过来，一条接我们远程终端，对吧？然后另外一条过保险，应该是这边指示灯的回路啊。那个先不管，我们主要就是看这一条，这一条有进到这里面就行。这个先关掉，可以了啊。等于刚刚我们烧掉的那一路是对面的，对面那一侧，其他3路都已经亮灯。这一路得测一下，看看有没有问题。没问题的话，也得想办法给它送出去啊。10几招没问题。那既然要并的话，先看一下这个主线进来哪一线电流最小。16 ，A 线才16啊，那并到 A 线也可以，那 C 线就不要，直接并到 A 线啊。啊，全部亮起来了，耐感也有亮，只是主道的灯坏掉了。这个电流也在慢慢降下来啊，说明至少这一项回路是没问题的，对吧？它之所以会烧掉呢，是因为应该是虚接发热了啊，然后它这一整段过去，刚才就是都烧破皮了，
最终在这个拐角的位置烧断了。在我处理的很多故障里面啊，像这种虚接发热的现象是非常普遍、很常见的啊。大家听这个声音就知道了，这一排接触器过去啊，几乎每个都有震动，都有声音。好，我等一下要全部这些接点要全部再紧固一遍。它这个就是因为长时间的震动啊，把这个接点给它震松掉了，然后就虚接发热，一直往上面烧，烧到这个拐角的位置最薄弱的位置，然后就烧断了。那故障就算临时解除了，处理的不是很完美，但是没办法啊，这边条件就这样，破坏的地方太多了，想彻底解决的话，需要花很多的代价，所以一时半会也只能这样子处理。那闲话少说，今天带大家欣赏一下咱们莆田这边的元宵，感受一下我们本地这边的人间烟火气啊！我们这边的元宵不只是正月15这一天，从正月初3开始，一整个月的时间都是元宵节，各式各样的民俗活动，非常的热闹啊！